别跑！今天我一只眼一定要吃到你！喂，你个呆瓜，怎么不拦住他？在哪，在哪？没看到我。有吃的，那还追什么鱼呀？好东西要分享给兄弟嘛。那分你一半。你竟然在吃素！你真是把咱们螃蟹家族的脸丢尽了，害得我丢了鱼。看我今天不教训你一顿！我退课还没恢复过来，先吃点水藻果腹。没看到鱼，我也不是故意的。那正好，放走了我的食物，今天你就当我的晚餐吧。眯着眼，你想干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样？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呀、啊！没听说过丛林法则吗？弱肉强食，今天我吃定你了。我最喜欢的就是才脱壳的蟹了，富含甲壳素、几丁聚糖，这可都是我的最爱，大补着呢。你跑不掉了。你们螃蟹也太狠了吧，连同类也吃啊。螃蟹的事少掺和，弱小者就该被吃。你个蛋，懂什么？在小小的果园里修啊修啊修。哼，你当时在淄博撸串呢，放开我兄弟，少来祸害我们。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龙心，我这是在帮他修碎，修一修，到时候才能结出更好看更香甜的果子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真什么真，男人的嘴骗人的鬼，他把你未来的栋梁之材都摘掉了，你将来怎么结果？别信他，你不修碎果子都长一块，到时候要么被挤烂，要么都长不大，我这是帮你快刀斩乱麻。好人不骗好人哦，为了来年丰收我试试。新龙哥杰硕果，你放心好了。你也来试试啊。这些都是我的宝贝疙瘩，你想都别想。看来你是不撞南墙不回头啊。行，到时候别后悔，这年头说真话都没人信啊。老哥，看来他没骗我们，修过碎的葡萄果子真的更大更香甜。我又不瞎，看到了。龙哥，下次给我也修一修吧。好疼，那个刁民敢砸我。见到你正晦气，砸你都是亲的。我好好喝水，凭啥砸我？哼，你们乌鸦是不祥之鸟，遇见你们要倒大霉。爸爸，儿子。哼，我们乌鸦可是祥瑞呀、啊、你们人类误会我们了。大家都说你们是凶兆啊，才没误会呢。在上古人眼中，我们乌鸦每天背着太阳飞行，给他们带来温暖和光明，他们非常崇拜我们，遇见我们可是吉兆。巫神，巫神，还有这个诗啊。当然，我们乌鸦还会孝顺年老的父母，照顾兄弟姐妹，乌鸦反哺可是有真实来源的。爸爸，以后我养你。我的乖儿子，咋听着你们乌鸦全是爱啊？ Of course， 我们乌鸦的美德可不止这些，我们终身实行一夫一妻制呢，对伴侣打心眼里忠贞不二，绝不招惹其他鸟。哎呀呀呀呀呀呀，乌鸦还真是好鸟，真是祥瑞呀。乌鸦大哥，要不您把巢搬来我家，我先去买个彩票去，回来咱再接着唠嗑。谁呀？干啥呢？呀，你好长大、啊！你个憨憨，住手！请帮倒忙，我都呼吸不过来了。哎，我都是为你好哦。压一下你就可以与土壤接触得更加紧密，下层土壤水分一上升，你就能喝上水了。好吧。你又干啥？我这房子面积才多大，这么多种子挤在一起，不嫌闷得慌吗？哎，都是兄弟，兄弟的房子不跟自己的一样一样的吗？面积小点没事儿，咱一起把日子过好，比啥都强啊！谁想跟你们一起过？哎呀，别吵了，把你们种的密集一点，可以充分吸收土壤的养分和肥料，还能降低水分蒸发，促进光合作用啊！那再叫点兄弟来。Many months later。
播种后及时镇压，合理密植，今年甜菜终于高产了，回头把甜菜做成白糖吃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我不争蔬菜大王了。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，莫欺少年穷，我秋鬼一定要变成蔬菜大王。嘿，我要好好锻炼，征服所有人的胃。这两天肯定吃错东西了，上个厕所都困难。那你的运气真是好到爆炸，来吃了我你就好了。你这像辣椒一样的东西吃了不会上火吗？我可是秋葵，号称植物黄金，好吃又健康，还有大量膳食纤维，好着呢。那你有维生素和矿物质吗？你想要的我都有，来吧宝贝儿。长得还挺好看的。呸呸呸，什么呀，你身上全是大鼻涕，恶心死人了。你懂什么，真正的营养全在这里了，你居然说这是鼻涕，不识好货。咦，我肚子好像真的舒服了很多耶。嘿嘿，那当然，我可是植物黄金，健康神态。对对对，就是这鼻涕口感有点怪，不喜欢。口感和健康不能兼得，看来我当不了蔬菜大王了。有人喜欢，有人厌，这才是真实的自己。为了健康，我挺你，少年，加油！好冷，好冷，放我出去，放我出去！老弟，你就是喊破喉咙也没用，估计他要把我们做成冻梨呢。冻一会儿就能成冻梨，这么简单？冻一会儿他就会把咱们拿出来了。我去！冻了五个小时了，梆硬，把你们拿出来解解冻。哎呀，这节终于冻完了，终于结束了。你俩解冻一晚上了，再冻一次。慢着慢着，咋又给我们放进来了？大哥，你不是说冻一会儿吗？他肯定有自己的想法。大哥，我终于重见光明，我一定要好好珍惜生活，好好做梨。对，要珍惜生命。还来，我不行了，救命。大哥，你说这人是不是有点渣男体质，一会儿把我打入冷宫，一会儿又拿冷水给我解冻，对我忽冷忽热的。是啊，这都来回折腾好几回了。大哥，你咋变得黑不拉几的？也黑的像张飞一样啊。容貌毁了没事，有命就行。你们懂啥，要想得到完美冻梨，不来回解冻可不行。嘿嘿，耳边说切片更甜，能讨女孩欢心。嘿嘿，把你们都切片。